那么，诺曼，下面继续啊。我提个问题，你甭管是这个地方是 deep copy 还是 copy，请问这个东西是不是它一定会创建一个新的？没错吧？那么我现在要问了，我接下来 c 点 append 会有什么影响呢？来一遍，a。1122 B 3344 C A B D 等于 copy 点 copy C E 等于 copy 点 deep copy C I D C I D D I D E 都不一样，说明了是不是各自都有个各自的列表？好了，同学们，那么我要问你了，我 c 点 append 谁呢？append 这样吧，append 一个列表，append 一个叫做5566的列表。那么 c 将来会看了什么？OK，那还有两个 D 1。为什么？费为什么加了？D 为啥没加呀？我先拷贝的，它哪来的呀？你说是个道理吧？不就是导致了它没有吗？那这个肯定没有，这个不是它共享的，并它共享的是什么呀？它共享的是你考的时候 C 里边的东西吧？你里边有谁，我考谁，对吧？你指向谁，我指向谁。但是我考完了之后，你反而又加了个动机，那肯定是我不变哦。这不就是 D 没有5566吗？是个道理吧？来，同学们啊，这个简单来说，我给大家画个图，简单的画图。这个是1122，这个3344，咱已经画了很多遍了啊。我简单画啊，3344。你这个地方有个列表，这个地方来个框啊，我再画框。这个地方有个框，这个框此时指向它，指向它。这个是谁指向这个框呢？C 指向它。好了，那么我此时我的 D 等于 copy 点 copy C，那么此时会怎么的呢？你里边有谁，我就考谁，没错吧？你里边不是有两个吗？我就考两个，我指向你。我指向你，可以吧？接下来你又执行了一步，叫做 E 等于 copy 点 deep copy，那么 copy 的谁呢？C，请问啥意思？我把这个 D 画上啊，D 指向它，E 指向它，是吧？E 考的是什么什么？当我去考 C 的时候，我的方式是把你考了，但是我发现你又指向别人，我就把别人也一起考了，连根拔起，听懂我的意思了吧？我说个道理，就相当于什么呢？你拷贝别人的东西的时候，你是真的想把数据拷走，还是只想拷贝人家的快捷方式？听懂我意思了吗？我从我的同桌的电脑里边，我去拷贝电影，我是只把他的电影名拷过来呢，还是把他电影名指加的那个电影的数据给他拷过来，我可以看呢？您是不是两种方式呀、啊？深拷贝其实意味着什么呀、啊？电影名拷过来，并且电影名对应的数据是不是也一起拷过来吧？连根拔起，不就是那个道理吗？好了，同学们，那么这个时候也就是说，你的1122，你的3344会重新被拷贝一份，它指向一个新的，它指向一个新的。请问现在是不是就是 E 的一个特点了吧？你接下来在对 C 添加的时候，请问你往这里边添加，你往 C 里边加。是往这个里边里加吧，影响它吗？我要是往 A 里边加，往 B 里边加，会影响它吗？是100%会啊！我往这个里边加，我往这个里边加，请问他们俩是不是共用同一个呀？这个时候加了，反而你们两个又没有共用嘛，对吧？所以说我在这加，你不会加的，这就是特点啊。好了，这个前拷贝、深拷贝有这个体会了吧？应该会了啊，应该可以了。好了，你只要保证一点，把等于就是一个变量名等于一个东西，把它理解为引用指向就行了。其他的 copy 认为前拷贝，deep copy 认为 sin copy，请问这个事情是不是就解了吧？但是不太好意思的是什么呢？A 等
等于，看啊，看清楚 ，A 等于1122，B 等于 A，IDA，IDB， 没错吧 ？C 等于 copy 点 copy， 我 copy 的谁呢 ？copy 的 A，IDC， 是不是负值六分相当呀？对吧？负值六分就咱们刚刚所说那个东西，你的列表里边指向谁，我就把你列表里的东西给你负值分，没问题。但是要注意看了 ，A 等于一个元组，难道就只能考列表吗？对吧？列表元组的点集合什么都可以考。来看这 ，A 等于它，那么 B 等于 A， 啥意思啊 ？B 指向 A 是吧 ？B 指向 A 指向的东西。那么如果 B 等于 copy 点 copy A 呢？来 ，I D A I D B。你看好了，我 copy A 的时候，我考出来的 C 指向那个新的和原来这个 A 是不是不一样？但是我考元组的时候，你没发现一个特点，那根本就没考呀。看清楚了吗？注意听一个特点 ，copy 这个功能，它确确实实是前拷贝，它还有一个比较特殊的是什么呢？这个家伙比较特殊，你如果要是拷贝元组的时候，啊，它根本就不考，就它对顶层的它都懒得考。为什么会出现这个现象？请问元组是不是不可变类型？不可变类型，我就纳了闷，你拷贝这个哥们干什么？你这辈子都改不动，你天增三改，请问是不是都改不动吧？那你为什么不直接指向它？你说是个道理了吧？因此，当你用 copy 模块去拷贝一个元组的时候，不好意思啦，你根本拷不动。如果用 copy 的话，给你们考不动，是不是最后实现的效果，它和 C 等于 A 有区别吗？我 I D C 来，大家看看，是不是一点区别都没有吧？所以说这个地方要切记，如果要是用 copy 去考东西的时候，列表那还好说，它会真正的是前拷贝，拷贝最顶层的那个列表。但是如果你用 copy 去考元组，不好意思，它最顶层的也不考，它是指向，能理解我意思了吗？好了，这就是 copy， 要注意点啊，这一点切记。写上一个说明，如果 copy 点 copy 拷贝的是元组，那么它根本啊就啊，它不会进行前拷贝，只啊仅仅是指向原因啊。原因，因为元组啊，一完元元组是不可变类型，那么意味着数据一定不能修改，因此用 copy 点 copy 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判断，如果是元组，它就是指向了，听懂我意思了吧？他就不考了。如果你是元组，我就指向他就行了。这个地方最后加上一个他，指向他，而不会再去把它复制一份。这就是 copy 的一个注意点。注意啦，这个地方是个坑。如果面试的时候问你，哎，请问此时的 ID A 和 ID B 打出来的结果是不是一样的呀？啊，你说不一样，不好意思，就挂了。啊，这就挂了啊。那么，同学们，这个能理解了吗？就注意这个坑就行了。那么我就要验证了，那 deep copy 呢？看着啊 ，A 等于1122，B 等于 copy 点 deep 啊 copy。接下来 A 验证的时刻到了，来 A， 你猜猜你赌一把呗？请问现在是不是 copy 出来确确实实是一样的了吧？啊，原来这个哥们儿 deep copy 和 copy 只考元组的时候，啊，真的就是一考都不考，你说是这个道理吧？根本就不考了，他也说明了。注意听，但是我又变了，啊，你咋这么多花样呢？对，花样越多嘛，是吧 ？A 等于1122，B 等于3344，C 等于元组，你懂我意思了吧？哎，我就看一下 D 等于 copy 点 copy
里边拷贝 C 的时候，到底怎么拷呢？它拷还是不拷呢？还是指向呢？来 ，IDC，ID，D， 是不是还是指向啊？没问题吧？没动啊，对啊，就没动啊。它连最顶层的这个原子都不拷贝，不是指向了吗？你说是个道理吧？来，注意看啊。接下来我做一件事情 ，A B C D E 等于 copy 点 D 吧 ，copy， 然后接下来我考谁呢？考 C，I D E， 它就不一样了。哎，没错，它就不一样了。你想表达啥呀？注意听，我想表达的意思是，如果这个元组里边只有普通的数据，简而言之都是不可变的，你的 copy 和 deep copy 它都不会拷贝，只是指向。如果你的元组里边有指向的可变类型的数据，你用 copy 的时候它依然不拷贝，但是用 deep copy 就不一样了。听懂了吗？它会进行什么样的拷贝呢？就这个呢，它会进行什么拷贝呢？同学们怎么验证？怎么验证？咱简单的，咱就加一个就知道了呗。C 是这个 ，E 是这个 ，A 点 append 我直接加一个东西，咱们看一下55 ，C 变了 ，E 没变，这说明了什么？这说明了我告诉你一个道理 ，deep copy 一个特点。如果你拷贝的东西都是不可变类型啊，它也不拷，只要有一个是可变的，那么将来它一定会递归着把所有的全都拷了，听懂了吗？这就叫递归，就叫深拷贝啊，这叫深拷贝啊，这叫深拷贝。好的吗？在这个地方呢，我把这个字体稍微小一点，我把这个图呢给大家截下来，切记啊，这个地方呢已经给大家说明了，这个程序说明一点，如果用copy 点 copy 或者是 copy 点 deep copy 对一个全部都是不可变类型的数据进行 copy， 进行拷贝，我写汉语啊，拷贝，那么他们结果相同，都是引用指向。如果啊，拷贝的是一个拥有不可变类型的数据，即使元组是最顶层，那么 deep copy 依然是深拷贝，而 copy 点 copy 啊还是指向，能理解我意思了吗？我刚刚就把这个东西呢给大家说了一遍。好，同学们，2分钟把我刚刚给大家说的这个坑，你可以再验证验证啊，验证验证这个坑啊。